这个那个。在机场喽，准备前往 Northern Territory。这次的旅途，我们将前往澳洲的中心，位于北领地的爱丽丝泉、乌鲁鲁以及国王峡谷。由于班机的限制，我们这次都是从乌鲁鲁的 Ayers Rock 机场进出。在爱丽丝泉其实也有机场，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行程决定要走哪个机场。在3个小时的飞行后，我们看到一个红色的大石头，就表示我们已经来到乌鲁鲁喽。好，我们现在到了 Ayers Rock 机场，要准备交这个申报证。然后这个机场超小的，充分展现了土澳的特色。对啊，土澳的中心点。好了，出来了，现在拿到了我们租的车。由于我们还有4个半小时左右的车程才会到爱丽丝泉的市区，我们就先在 Ayers Rock 机场隔壁的小镇 Yulara 购买点水和零食，再准备上路。我们之后回到乌鲁鲁的时候，再来详细介绍一下这个 Yulara 的小镇。我在开了2个多小时后，我们来到了中间的一个加油站休息区，在这里有个小杂货店，可以买热食，也有座位可以休息。但是最吸睛的地方就是这里有一个可以跟澳洲国鸟互动的耳苗园。好了，没有了，说完你。没了，没了，没了。从乌鲁鲁到爱丽丝泉的路途几乎没有什么岔路，跟着主道一直走就对了。我们现在终于进入了爱丽丝泉的市区，并且抵达了我们第一个旅馆 Aurora Alice Springs。我们现在在旅馆的旁边，然后我们旅馆就在 Top Mall 这里。那今天是刚好有一个周4的夜市，好像每个月1次吧。现在就去看看这个夜市里面到底有些什么。没想到一出来就开始听到有人演唱我们的歌曲，跳起来，跳起来。然后我们在这边发现了这个临时的警察局。这个市集5点开幕，我们到了之后天一下就黑了，所以我们决定先吃个晚餐，过一会再回来逛逛。我们吃完晚餐，然后再回来这个 Top Mall 逛了一下，感觉这个有灯光，感觉就不一样了。然后人也变得比较多一些。灯光秀。对啊。好，看看晚上有没有什么比较特殊不一样的东西。这个夜市的所在地 Top Mall 就是爱丽丝泉最主要的商业区。这条街本来就不长，夜市的摊位其实没有很多，不过还是蛮有多元文化的特色。第2天早上，我们从当地居民口中得到小道消息，有一家隐藏在巷弄中的早午餐店 Page 27。听到这种消息，我们当然要来试试咯。到了这里，果然人满为患，只好乖乖排队点餐咯。店内的工业风装潢让我想起墨尔本许多的咖啡店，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食物都还不错，都在水准之上。但是咖啡嘛，有的喝就不错了。要喝好咖啡，还是回墨尔本吧。吃完早午餐，我们前往澳洲第一个与其他国家传递讯息的爱丽丝泉电报站。今天来到的是 Alice Springs 的 Telegraph Station， 它是以前澳洲的一个电报站，所有澳洲的那种要发什么信息啊之类的，都是要通过这个 Alice Springs 的电报站来发，所以还蛮有历史意义的。那现在应该是已经没有在 operate 了。
好了，我们进来了，现在要参加这个一个 tour， 他们有一个讲解员，然后门票是15块一个人，15块5。对，然后参加 tour 是没有额外的费用的。好，开始了，好。露台家，OK。And I will be your guide for the next 10 to 15 minutes. So the idea is to give you a short overview about the history of the area, and then you can ask me questions. OK， 我们刚刚那个 tour guide 跟我们讲了很多关于这里的故事，然后其中一个呢，就是当时呢，这个刚来的这边的人，因为这边有原住民嘛，然后那些英国来殖民的，他们盖这些房子的时候，还留了这个后面这个孔洞。大家猜这个洞是什么？这个其实就是他们当时就是为了要保护自己嘛，所以就留了这个孔，是让枪这样子出来可以射枪，就是攻击的。但是呢，因为其实他们当时这边的，当时来到这个地方的那一群人，他们对这个原住民是蛮友好的，就是有尽量去沟通，还有去学习他们的语言。所以其实在这个地方，这些枪孔是从来没有被用过的，从来没有被使用过，因为他们当时都是非常的和平的在相处。像那个土尔盖刚刚跟我们说，其他的地区有发生很多的冲突、流血事件，所以由此可见，这个沟通是多么的重要。然后我们看到，因为这个地方是发电报的嘛，那他们当时一开始是用一些木头的电报杆。对，因为他们当时说是建了16000个这种木头的，规模是非常大，但是隔了1、2年之后，发现被白蚁吃掉了很多，所以要换成铁的。好，我们现在在这个电报站，由我们的电报员发出电报讯息。所以我现在要来按3个字母，让大家猜是哪3个字母，记得在留言区回复哦。猜中的小伙伴们，下一次的视频当中可以得到我的点名飞吻。3个缩写字母，大家可以看到，如果我只是按一下的话，就对应这个国际摩斯码上面的这个点；如果我长按的话，就是对应这一横。每一个 ABCDE 到 Z 都有它对应的这个密码的这个按键方式。OK， 第一个字母，第二个字母，第3个字母。期待你的回复哦。负责导览的大姐还告诉了我们许多其他的故事，譬如爱丽丝泉的泉其实根本就不是泉水，而是大雨之后的积水。还有这个电报站曾经在白澳政策下被当作是原住民孩子的集中营等等的故事。对历史有兴趣的朋友，来澳洲旅游一定要到爱丽丝泉来看看。发现了一只白色的蚱蜢，起飞喽！咻，哦，好可爱哦！它跳得好慢哦。对啊。咻。好，我们现在来到了 Anzac Hill， 那是这边很高的一个地方，然后它也算是一个战争纪念碑。这个纪念碑旁边有立了3个旗，有一个澳洲国旗，大家肯定都认识。旁边这一个呢，就是原住民的旗。这个旗大家猜是什么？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是北领地的旗，三旗鼎立。那这里的话就是可以看日出日落，我们现在在看日落，然后可以看到这个 Alice Springs 的全景，这个 town 的全景。欣赏完日落，我们将前往参加1年1度举行的 Tajima 原住民灯光节 Tajima Aboriginal Light Festival。今晚就是要到这个在 Alice Springs 1年1度的灯光秀。
他们1年1度的这个原住民灯光秀，然后每年都会有不一样的主题。那我也不知道今年有什么，但是这也是第一次来就非常期待看看里面会有什么样子的东西呢？这个灯光秀是在 Alice Springs 的旁边一个动物园举行的，我不确定是不是每年都在同一个地点了，应该是。但是这个动物园，我以前来过一次，里面蛮好玩的，可以玩一整天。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玩一玩，它有一些什么老鹰秀之类的，然后有一些大蜥蜴，还可以跟蜥蜴互动，这个地方还蛮不错的。好啦，我们进来园区了，看到一些红红绿绿的。像那一种元宵节、彩灯节之类的，我觉得没有元宵节这么热闹，但是对，还是蛮有感觉的。对，还不错。然后刚刚看到那个一些灯，整个照在后面的山上面。看这个，他们从这里进来是不是？这个是大门。你直接进去就好了吗 Hi guys. Thank you. Thank you. Sweet. Do you have the QR codes? I'll scan both of them. They never just sing it any old way. They just sang it when the. 灯光隧道的感觉。Tajima 灯光节一般在4月左右举行，主要是以现代化的灯光以及音乐来展示原住民的文化。在为期约2周的时间里，每晚都会有不同的节目，比如原住民语言教学、歌唱、跳舞、工艺制作等等的 workshop， 借由各种表演，让一般民众更加了解拥有3亿年历史的原住民文化。对原住民文化有兴趣的朋友，记得关注我们 Japanica 的频道，我们近期会推出与原住民文化有关的影片哦。我们逛完这个今天的灯光秀了 Tajima， 对，还不错，蛮好玩的，蛮多有趣的一些装置艺术。我觉得最好玩的就是那个在沙滩上面的那一种灯光秀。对，就是很高的地方投射下来的，非常的有那种互动性的一个表演。我们今天就结束了，要回旅馆休息了。然后明天会去一些比较自然的景点。今天就到这里喽，晚安，拜拜。拜。下一集我们将去参观 Era Ruin 文化中心、麦克唐纳山脉以及国王峡谷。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请你用力的按赞、分享、订阅哦。那我们下次见。离我们上次旅游快要1年半了，终于可以飞了，不过还是澳洲国内。也很不错啦，飞3-4个小时。好了，准备登机喽。Peace。